好，我是大王牌，最近又找到非常多好玩数码玩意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。第一个塔塔次方 EVO80 键盘。首先，键盘这种东西，我一直认为它还是比较玄学的，也很看个人。我会跟大家说一下我对这一款键盘的感受。首先，就颜值方面，这次我搞的是粉色，我个人认为非常好看，并且整个机身80%都是铝合金材质，就很厚实，很有质感，并且这款键盘是我认为目前一体性做的相当好的。另外就是手感和声音，我个人认为它的按键很清脆，但同时又很沉稳，反馈更贴合手指，打起字来像弹钢琴，非常顺手，会让你不自觉的多按几次键盘。情绪不好的时候多按几次都会感觉非常解压，非常的爽。下一个3合1手机磁吸支架，这种磁吸手机支架大家在网上其实能看到非常多，就包括我现在用的它其实是一个磁吸指环。但是目前我认为，如果说你真的是要用手机拍摄的情况下，我觉得3合1是最实用的。直接这样吸过来，是一个这样的三脚架，同时你把三脚架收起来的情况下，它这里还有一个夹，你可以随时夹在你的桌板上，或者说是你高铁的那个板上，你可以看电视啊，或者说用它固定一个机位进行一个自拍。就目前我觉得这种形态的支架会比较实用一点，收纳起来的话，大概是这个大小会比正常的大一点，因为它多了一个夹子，所以这个我个人认为还是不错的。下一个俯拍支架，俯拍支架这种东西，其实我之前在拍美食的时候，我用的不是太多，但是我现在自从拍了数码领域以后，我觉得俯拍支架这玩意还是比较需要的，就包括像你们前面拍到的，我用键盘打东西的那一些画面，全部都是用这个俯拍支架拍的。当然，市面上的俯拍支架很多，为什么我推荐这一款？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因，首先它的扩展口非常多，它这一整排，包括它这底部的一整排，它全部都是这种螺丝口，包括还有阿莱定位口。那它的承重我记得是10公斤还是5公斤的这个区间，就是它可以承重非常重的一些相机，你都不用担心它会掉，而且质量也是相当的好。这个我记得是200块钱左右吧，我觉得还是不错的。并且如果说你要买它的夹在桌面的配件的话，你还可以直接用它这个当做一个你的直播设备，你用这一边的扩容口就可以直接给它扩容出补光灯啊，或者说麦克风啊，你都可以直接在一根杆子上给它全部解决，还是不错的。下一个影石 Link 2 Pro， 像我之前用的直播摄像头都是这种老款的，你们看画面就可以看出来，其实它把我人拍的非常的红。之前我在直播的时候，我用这摄像头，很多人都说我红温了，实际上我确实没红温，是这摄像头把我拍的太红了。但现在用了 Link 2 Pro 这一款摄像头的话，它拍着会有一种那种白皙，就是类似于 Pocky 的那种质感，拍的人皮肤特别白，特别有光泽，并且它的画质也更加的好，最高也可以达到4K 30p 的直播效果。OK 啊，现在这个画面就你们看到这个摄像机的画面，那我现在让它俯下来，我应该怎么操作？我只需要点一下，自动瞬间直接给你切回到这个桌面，这时候你就可以检视你的产品到下面。然后这个相机我觉得有一些功能还比较有趣，就比方说这种背景切换，虽然说可以看出来是就是抠的，但是我觉得它抠的还是挺干净的，毕竟它这没有任何后期，它就直接 AI 抠出来，而且主要是这个画质，包括这个对焦速度都还是不错的，你别说。然后还有它的这些美颜，就是还是挺自然，就让你感觉到有变化，但是不是那么狠的那种变化。声音的话，收声其实也还不错。现在你们听到声音就是全用这一个收到的声音。另外就是它的跟踪。下一个单动滑轨，这个滑轨我要跟大家说一下，这个滑轨是我们今年工作室第1台滑轨。之前我们拍摄的所有镜头都是无法手推过去，然后后期加上防抖，但是我发现这样子其实蛮影响效率的，因为加防抖在后期处理起来，那个素材包括你剪辑的那个占的那个容量也会比较大，会比较卡。然后我们就斥巨资，斥小资吧，不算太贵啊，我记得是800块钱买了一个这种小型滑轨。买便宜的原因是因为我们的相机还算比较轻，这个滑轨它是能承受住的。如果说你们的相机非常重，你比如说像佳能，你再配一个大的镜头的话，这个滑轨就不行了。你在滑起来的时候，它画面会抖来抖去，抖来抖去。基本上就这几个按键比较简单，所以你们现在没有发现吗？小细节就是我们的画面其实已经变得非常之稳定，就是多亏了这个滑轨的功能。滑轨我觉得还是必须得入手一件，就是之前没买的时候一直手推，突然觉得非常的傻。有滑轨以后确实非常的香啊，就它的整个画面稳定性好太多了。所以这就是我们这一期的数码玩意分享，希望对大家有帮助。我们下一视频再见，拜。